你是我的小呀小水果，苍天给我的守护者。每日夜奔忙，忘记外面世界，大好河山如此多彩。把行李撩成裳，一睡到天亮，醒来见身旁一男人背另一个落汤。上站又跟那大伙来见面，要红庆前一段唱了一段农村难，网络播放几十万，网友们去关注去留言，快快的网上去点赞，赞不绝口一大片。只因我是农村人，地地道道老农民，农民辛苦我知道，农民疾苦我知晓，莲花烙来播报，再把农村唠一唠。今天咱们唱什么？唱唱农村新农合。自从十九年建国，农村变化真是多。毛主席大土豪分田地，农民扬眉又吐气。农民真正换了身，家家都把土地分。二代领袖邓小平，邓小平真英明。改革开荒在前行，农民混混斗进城，国家越来越繁荣。农民打工到广东，妻儿老小丢家中，三代领袖江泽民，三个代表领导人，山东问题急心间，促进农村大改变。还有领袖胡锦涛，他那个功劳也很高，建出皇粮农业税，农民真正得实惠，粮食补贴拿手中，农民心里真高兴，义务教育人称赞，孩子上学不要钱，新农合真不孬，农民的看病能报销，这个的政策真不赖，外对和尚念经歪，这个政策真不赖，外对和尚经念歪，这事儿咱先不报报，后边给人接着唠。主席上任习近平，习大大本领大，贪官的武力都拿下哈。习近平真英明，看到那老虎和苍蝇，周永康徐才厚，第一拿下来啥感受？薄熙来硬计划，腐败分子都拿下，贪官混混拉下马，基层苍蝇的一大把哈。基层苍蝇那么多，接着再把新农合说，中央新农合来推行，为了农民能看病，不宜来生病而受穷，报得多交得少，农民感动不得了，合作医疗到今天，基层又出现贪官，合作医疗涨得快，一家人就得上千块，中央政策那么好，为啥有人瞎胡搞？中央政策不执行，责任全部在基层，基层领导能协听，这样下去可不中。合作医疗来实行，为了照顾老百姓，党中央真英明，惠民的政策来推行，基层贪官胡捣蛋，中央的政策来改变，基层贪官瞎胡搞，学会老钱那一套，我把贪官来奉劝，为民的服务记心间，贪官不为民做主，不如回家卖红薯，贪官不为民着想，对不起中国共产党，面子工程不要搞，多向百姓的温饱，惠民政策来推行，不要背后留骂名。新农合连一片，多多转化的朋友圈，希望传到党中央，基层苍蝇全抓光，这个全抓光。白玉米去脱离，人工的成本没话题，这样算来又算去，一级的功夫背进去呀。种上四亩大玉米，卖不到一个苹果期，一亩玉米的收成不够感冒打针用，农民播种下希望，收获一地的体谅。
价物价在上涨，粮食为啥在下降，农民收获多少粮才能买到那一套房呀？